人生小站 Live Station， 欢迎您来到人生小站，停下匆忙的脚步，一起品味人生。 Welcome to Live Station， Hold your busy steps， Feel real life。 113站 Stop 113， 坏的开始 Bad Start。好的开始是成功的一半，是许多人朗朗上口的话。问题是，每个人做每件事都能有好的开始吗？其实，绝大部分人做事时都没有好的开始，而是有坏的开始。坏的开始就不是成功的一半吗？坏的开始可能是失败的一半，却可能是成功的一半。是成功的一半，可能性还更大些，因为多数有成就的人，都是经过刚开始不少坏的开始后才成功的。美国发明家爱迪生的故事是许多人耳熟能详的。15岁的爱迪生在火车上做火药实验时，差点发生爆炸，被气急败坏的列车管理员打了巴掌，导致爱迪生耳聋，坏的开始。爱迪生的耳聋却让他能够专注电报电讯上的发明。这不就是坏的开始，是成功的一半的例子吗？很少有人一开始就希望有坏的开始。残酷的事实是，大部分伟大的成就和成功都没有好的开始。绝大多数成功都有坏的开始，而且是一坏再坏，直到所有不利的因素都被执着的人排除后，成功才姗姗来到。好的开始固然可能是成功的一半，却也可能是失败的一半。坏的开始固然可能是失败的一半，却也可能是成功的一半。有智慧的人不会因为坏的开始就信心动摇，随便放弃。有智慧的人会因为虽然有坏的开始，却更有信心，因为他知道坏的开始让他提早发现不利的因素，坏的开始让他可以更早设法排除不利成功的因素，坏的开始会让他不至于因为好的开始而得意忘形，最终反而导致彻底失败。有智慧的人深知好的开始和坏的开始同样值得珍惜，有智慧的人更知道，坏的开始和好的开始一样，都是奔向成功的必经之路。有智慧的人知道，这次的成功，不代表以后不会有另一个坏的开始。祝福您平安、健康、快乐。谢谢您。May you be in safety, healthy and happy. Thank you.